在我很小的时候，脑海中一直有幅画面，一只蝴蝶，可我始终不明白那是什么意思。悲剧发生的，这样对他们两个都有好处。林金鱼，跟我走吧。赤冠妖星，凤凰传说，赤冠妖星最接近人间的时候。地上翻天祸乱，天下大乱。救命，夫人！哎呦，夫人，你再用点力！偏偏是这两个孩子，小小年纪力气怎么这么重？这次没人帮得了你。所谓道义，将欲惜之，必不彰之。要将他的错减少。若是想入我门下，一定是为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，为往圣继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。娘，我学的本事一定会维护正道，我一定会守护天下苍生的。人道苍茫，天道苍茫，为大恶极，大人生门，天道会正，为道会忧，天道长自己，为道长自修。你愿意在此孤苦终老，天命难违，之中只会有一个将遭逢不测，答应永远永远不得再见，更不能再想他。稍微有一丝一毫的牵绊，那是不成。这臭小子破了师兄名面，这怎么可能？老八，你怎么来了？实在担心你，所以小偷都跑出来了。你，你快走，不要管我。静云，静云。
手和哥，哥，哥，你，小凡，鲸鱼，小凡，你快走！师傅，小凡，他死了。放开！告诉我，他死了，真的死了。师父，鲸鱼，你醒醒啊，鲸鱼！命中注定，师父，鲸鱼，行了，不顿不堪，冥顽不化。张小凡，你还是早日下山吧。师父，师父，师父！大叔，孩子，我就想问问你，为什么又回来了？他是你至亲至爱之人，我问你，你想不想帮他解了他的毒？我想，想，想。啊！鲸鱼。一切随道而行。师父，不在山上，继续潜心修炼吧。小凡他知道的，你已经知道；不知道的，你不需要知道。何必要苦苦地追问下去？我不知道。你到底想知道我的答案，还是你不能接受这个事实？师父，您老人家是神仙，神通广大，能知过去将来。可以做的我都做了，到此刻你还在执着于此事，原来你一直都不明白，生老病死是自然，又何苦之有？至冠妖星来到人间，天道大王为之得死。锁妖塔不在人间，为什么不放过你自己？我不服，不要放过他，不服。在我很小的时候，脑海中一直有幅画面，一只蝴蝶，可我始终不明白那是什么意思。